今天介绍这支阿德穆尔单桶原酒是由 Elixir Distiller 包桶，由新核心 Smart World 公司选桶。Elixir Distiller 是由 Sikandar Singh 与 Rajbir Singh 两兄弟所创立，两兄弟原本就是知名的酒类爱好者，母公司的 Whisky Exchange 在后面撑腰，在挑选和装瓶时有资金上的帮助，以高尚品质为原则，提供品饮者更棒的酒款。来自高地地区的阿尔穆尔是少数主要生产泥煤麦芽威士忌的高地地区蒸馏厂。高地泥煤威士忌常常含有石楠花，高雅的花香，酒体偏轻盈，香草奶油和热带水果的香气。阿尔穆尔轻柔泥煤感和艾雷岛泥煤海风咸感是不同调性。2001年，阿尔穆尔还是直火燃煤加热的酒厂，2002才开始使用蒸汽蒸馏。而高地泥煤的烟熏感独具十足的魅力，是很多喜欢有烟熏感又不太想有重泥煤的威士忌爱好者所喜爱。这支阿尔穆尔2024年1997年10月23日蒸馏，2021年12月7日装瓶。桶型猪头桶，桶号901314，就你一生一世。装瓶数量267支，酒精度52.9%，台湾限定单桶原酒。默认文本香气是带有讨喜的果香，搭配着甜感的烟熏香气，蜂蜜与椰子伴随着微微的咸感，香蕉海绵蛋糕搭配着甜橘的清新质感，温和的沿海气息。24年高年份的酒体带矿物质味道，入口后有着英式金黄糖浆的甜感，像是吃了一品刚出炉的澳洲饼干，焦糖奶油的美妙甜感，芬芳的椰香与牛奶搭配，慢慢转变成在篝火旁享用住刚烤好的棉花糖，最后有着甜美的柳橙汁口感，柠檬烟熏带浓厚油脂感和淡淡的盐水味，尾韵悠长，带着香草蜂蜜蛋糕，陈皮与烟熏感延绵不绝。这支阿尔穆尔24年单桶原酒是独特高地泥煤烟熏风，带着强烈的独特气味，完美平衡的苹果和花香，是只令人向往的好酒，值得您品饮。你看远方微风轻轻，天际藏着秘密，你现在会在哪里？爱是我的空了欢喜。